Hello， 大家好，我是一元。各位还记得在之前官方就有推出过战斗狂热限制这个东西吗？但是推出了之后，玩家实践下来真的是有影响啦。但是影响比较大的其实还是先锋王国，所以在先锋王国其实好像就执行过1次而已。那我本人是有碰到2次啊，所以就讲这个战斗休整功能呢，其实真正实践到的次数可能不到5次而已。就是被驳回啦，他们就暂时停止了这个计划，因为当初态度就是很强硬啊，说他们要打击代打，就是要玩家去休息啊，不要这么劳累之类的。但最终这个计划还是没有办法如愿成功，可能大家都已经习惯了万国觉醒的战斗方式，突然之间要玩家限制不可以给他们去继续打架，可能是有一种困扰吧。所以他这边邮件就说到，为了能够更好的平衡游戏与生活，合理安排时间，他们计划近期上线部队休整功能，就是说玩家进行比较长时间的战斗之后，无法激活战斗狂热效果，进入部队休整状态。但是重点在后面那边，你们自己看清楚。每轮 KVK 前参与王国亦可通过投票来决定本次失落之地是否开启部队休整功能。说实话，我觉得多数的王国应该都是不会开启的，并且他们下面还提供了一个问卷要我们去回答，就是说针对这个休整功能有什么看法之类的。这边我们先回答这个问题，然后我们再讲一下关于这个休整功能我自己个人的看法。对于近期 KVK 整体的满意度如何？其实还可以啦，最近它的那个匹配真的有改变一点点的，比较公平一点，近期而已啦，之前是真的烂的要死。近期 KVK 是否知晓或触发了部队休整功能？我知道这个功能，但是没有收到通知，因为我那个 KVK 都没有。但是如果你是说之前我的 KVK 有休整功能的时候，其实我是有进入过休整状态的。但是我进入休整状态那个是我骑兵账号啊，并不是那个248-9的账号。在一场比较激烈的 KVK 中，我在关卡战斗时期，通常连续战斗时间会如何？哇，很难讲的哦，一般会超过16小时啊，我正常战斗时间啊，但24小时到48小时现在应该不能啊，我老了啊。没有办法可以打这么久的时间。超过1天的时间。对于部队休整功能的满意度如何？这边我再次强调，我是可以接受这个16小时、8小时限制的。我唯一不能接受的地方就是它的计算方式而已，所以严格来讲我会给它4分呢，还不至于说完全不能接受啦。我是否认为部队休整功能应该在 KVK 失落之地中默认开启？我觉得必要默认开启比较好。像这一次有投票的话，其实还好一点啦，可能他们可以协商跟其他的王国讲要不要有这个部队休整功能，才决定说要不要进入战斗狂热限制会比较好一点的，不然大家全部都被默认没有办法使用，到时候中骂的就是官方了。您对于参与王国可以通过投票决定是否开启或关闭休整功能的看法为？我其实会比较支持一点呢。他就问我为什么不支持默认开启部队休整功能。那首先这边就说到减少了战斗乐趣，我觉得这个是对的，对优势方不公平，无法继续推进，这个也是对的，限制了我在游戏内的自由。对于代练没有真正的限制，其实这个也是对的啦。它这个东西在之前刚推出的时候我就已经讲过了，它其实这样子限制反而会让那些代打会更加严重而已，因为玩家没有办法就是真正的在那一个时间打完架，然后就去休息，准时8个小时之后再回来，这个是不太可能的事情。就算那个账号没有办法去使用的话，反而会更加让那些代练需要去培养更加多的账号，然后去战斗或者是帮忙填兵之类的，所以情况其实并没有变得更加好，没有减少代练，反而是增加代练的事情。我觉得提升了不同时区玩家管理难度，其实这个问题影响到管理层而已啊，对于那些正常战斗玩家其实是没有什么影响啊，还有那些车头账号其实也是有影响，就变成说管理层他们必须要合理的去安排这个时区应该要由哪一个车头负责去开机街或者是租房，但是
是其实这个不太大可能会发生啊。如果是在先锋王国的话，其实车头会不够用，因为有很多接触点，我们有需要很多集结，很多人负责去开集结，不然就是我们要一根一根旗帜去打，所以至少在同一个时间呢，我们要准备3个负责集结的玩家，或者是2个左右。驻防的话就没有影响了，因为你丢部队进去不会触发战斗狂热，就变成说管理层他们的工作量有提升了，但是这个对我没有影响，我就不要勾选了。导致高战力玩家无法持续战斗，这个也是啦。我觉得这个高战力玩家有包含车头在里面的，这个我可以勾选。对于 KVK 战斗的策略及规划影响比较大，其实我觉得应该还好，比较影响大的就是玩家人数的问题啊，可能有包含在里面吧。因为你人数变少了，就变成你 KVK 战斗跟策略影响就会比较大一点。但其实这个战斗狂热是双方都有嘛，不是只有你自己有而已，对方也是有受到限制的。所以我觉得这个大家都有遇到一样的问题啦。对于劣势方不公平，无法防守，为什么会这样子讲呢？劣势方他们可以驻防啊，只是不会触发到战斗狂热啊。所以我大概选择的就只有这5个。下一页，我认为累积战斗狂热时长达到16小时触发部队休整的时长设置如何？我是觉得其实时间刚刚好的，只是它需要分开来计算，时间是合适的。我个人认为8小时的时长设置，我觉得其实也是刚刚好了。我的重点还是在于它的计算方式要更改而已。还有问我在万国觉醒中担任什么角色，我是种田玩家，不怎么参与打架，不是车头，但是会活跃战，大概是这样子吧。提交下面写的东西我就不想要打字了，大概是这样子。所以严格来讲，万国觉醒他们算是输给了资本吧，因为我相信投诉的大多数都是先锋王国那些大佬去跟他们讲不要这个战斗狂热限制，至少我问到的多数大佬他们都不喜欢这个战斗狂热限制的，反而真正会同意这个战斗狂热限制的都是一些比较小的玩家，就是官方所谓的那些其他的玩家，不会触发到战斗狂热限制的玩家，因为反正对他们没有影响啊，所以他们接受的程度会比较高一点。我认为如果官方真的要实践的话，可能他要做几个安排先呢，就是预先准备啦。首先第一点就是像我讲的，时间可能要用不同的方式来计算，不要以玩家累积16小时之后就强制一定要8小时连续的下线，它或许可以改成中段，可能说你打了2个小时去休息2个小时，打3个小时再去休息1个小时，这样子分散式的休息会比较好一点。连续8小时休息这个不太能够接受，如果他改了这一点的话，其实我其他东西都是可以接受的，因为中途可能我要去吃饭啊，去睡觉啊，去洗个澡啊，其实都是会有休息的嘛，对不对？如果是说我中途真的休息时间不够的话，他才强制我去休息，我觉得会比较好一点。另外一个就是官方必须要先处理掉玩家要如何进攻跟驻防的问题先。那驻防其实问题不是很大啦，玩家依旧还是可以正常驻防，但是在我们优势的时候，车头可能就已经被战斗狂热限制了，我们要怎么办呢？就没有人去开集结，对于那些小王国，尤其是 CD 主王国来说，可能就会更加惨，因为在 CD 主王国可能他们的车头就只有1个到2个而已，先锋王国或许会多一点，所以就变成说我们战斗的时间可能就会延长，就有点类似像国服这样子，因为国服也是有夜间模式嘛，夜间模式的时候基本上它是没有办法进攻旗帜的，所以就变成说战斗时间很长，但是持续有在推进的时间呢其实很短而已。另外一点就是会增加管理层的负担啊，官方要想办法去解决，如果他触发了这个战斗狂热之后，要怎样减轻管理层的负担，可能给一些表格什么之类的，让管理层能够去选择玩家，并且分配他们应该要在哪一个时区出现。你们可以理解为有点是类似像埃及之战这样子啊，你们报名的时候不是也是要勾选玩家吗？如果可以这样子推出表格让管理层去操作的话，我觉得会比较好一点。另外一个最严重的问题就是官方要如何确保玩家的人数是一致的，这个我在之前就已经有强调过，你可以出，但是如果这个王国的人数本来就很少了，然后他又进入战斗狂热限制的话，他要怎么样去对抗那些人数比较多的王国呢？就打个比喻就好了，对方或许有300个玩家，那我方只有150个玩家，少了一半。那当我们进入战斗狂热限制的时候，或许对方他们只有100个人进入了战斗狂热限制，那我方那边只要有50个人进入战斗狂热限制的话，我们输掉的可能性就会很大，我们就只有50个玩家。像之前
前没有战斗狂热限制的时候呢，比人数比较少的王国用的策略就是一直不断24小时战斗来去换取对方人数多的优势。那既然你就没有办法用这个方法去战斗的时候，那你要怎样确保人数少的那一方战斗的时候能够跟人数多的王国持平呢？因为我们不要讲其他东西啊，你只是光靠一个集结，你要推进旗帜，你肯定是一个集结然后配合野战部队嘛。那如果对方人数比较多，他都可以直接打掉你的集结，打掉你那些围殴的部队啊。还有围殴的部队也是个问题啊，如果你限制了之后，谁来围殴旗帜？所以其实有很多问题他们都没有去解决哦，就讲我要推出这个战斗狂热限制的功能，不是不让你推出，但是你推出之前，你先考虑一下玩家在实际战斗的时候会遇到什么问题。如果真的要公平平衡的话，这样也是要去计算这个阵营里面到底有多少个车头负责集结、负责驻防，有多少个可以添兵的玩家，对不对？但是我觉得不可能做到这么详细的啦。总的来说，只要官方能够解决上面我所提到的一些问题的话，玩家都是能够接受部队休整功能的。但是我不觉得官方可以去解决这些问题，但是他这一次让玩家通过投票决定到底要不要有这个功能在 KVK 里面呢，这个是可以接受的。最主要就是这几个阵营要一起讨论出来，是否能够让大家都一起去休息。战斗的王国他们也可以接受的话，那就算官方他这个战斗狂热限制是16小时跟8小时持续的休息，玩家也没有办法投诉什么东西，因为是投票决定的。只是我不知道他这个投票决定是要多少票数才会通过取消或者是实践部队休整功能。 OK， 大致上是这样子啦。反正我觉得他那个部队休整功能的出发点呢，就是让玩家去休息，这个是第一点。第二点是代打的问题，那休息肯定是有休息啊，因为你根本都没有办法登录游戏嘛，除非是说那个人有另外一个账号啦，可能是去帮忙驻防啊、添兵之类的。但是代打的问题是肯定没有办法解决，依旧还是会有。当然了，以上都是我个人的看法啊，至于各位有什么看法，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知道。当然，如果有些遗漏或错误的地方，也可以帮我补充。我们下个影片再见。